按究因发生连连杀杀按多位涉案问题，因为印度人开始从事食材嘅安全狂抢，有到无良心嘅厂商一代一代本人闹出来，而前面間新一代嘅店家，嗰種越來越難嘅喲。故所有嘅人呢會直接同農民買，看得到生產過程個安心。因為韓國供給會買有機嘅青菜水果，按貴也無相干咯。台中沙港山檔有一啲有機農場，會派為600工廠去等，也點點也路喺山那，路邊做一隻隔離台，同污染隔開來。雖然地度含有8個項青菜水果通過嘅有機認證，也如係林用中同也家辛辛苦苦打拼來嘅喲，帶大家向下嚟看下先。做電單櫃車兩片樹拿林立，依種係入到原始嘅山拿區域，行嘅路線變得會夾夾嘅有機食土。花了一段時間，總算來到亞山當國嘅有機農場，也係利用咗同家朋友等日拼湊嘅行嘅路線。我們這邊海拔差不多600公尺的哈，但因為在玩菜的時候要抬下去非常辛苦，往往在山路上會摔倒。那如果我自己摔倒沒有關係啊，老婆摔倒那絕對不太好的事，所以才設法建造這個單軌車。那單軌車建造了之後，對我們有一個好處就是運輸比較方便。那我太太更好，她可以每天這樣來來回回坐着哈，對她的身體會比較有幫助。而從單軌車對一般人來講，也怕會心寒膽準，加到了公婆做主管呢。現在也係加到農事嘅家拿貨，當日來到農場睇一件事情，就會愛同青菜果子淋水。因為我們是在比較高的地方，不像一般在平地，它可能是用淹的。那一淹的，它只要把水一開下去，或者是到那個水溝旁邊，把那個渠道水道這樣引進來水，這樣它可以做其他的事情。那我們這邊不行，一定早上一早來就是要先澆水。你等太陽曬出來的時候，菜你一澆水，菜馬上就枯掉了，就死掉了。所以我們早上都還蠻早就到山上來。第一件事情一定是先澆水。點點人都係山內嘅有機農場，係啲台中沙港。按用嘅地理環境唔會有污染，農場度後有8個種嘅青菜果子，除係接上看到嘅葉菜類，還有一道特殊嘅品種，仲係金頭、圓碌碌嘅日本吊菜葉，還有東少看得到嘅胖色吊菜葉，連國內東少二種嘅紅芭樂啲也沒有。這種紅色的芭樂啊，因為目前在國內是屬於比較少的品種。因為它本身是含的是果膠比較多，所以最好的用途是拿來做果醬。那同時它裡面因為它的顏色比較深，它所含的鐵質也比較高，所以對人體來講可以增加我們的養分還有對我們的免疫系統，我聽說了可以增強我們免疫系統。那因為它本身量不高，產量很低，所以一般的人不喜歡種這個。農場種嘅利用中，頭擺係一類民間企業創作，認證東校太資源。30年前第三公山區買嘅一笪地，本單是上貴種數位天天同台灣生態保育輕易分心。不過多年前認證空間出嚟問題，家本用就建議決定向下嚟到山區自家種菜來食。那樹種了10幾年之後，我太太突然有一天跟我講，我們種菜來吃好嗎？那我就跟他排斥了，我說為什麼要種菜？菜那麼便宜，買就好了啊。可是他還是堅持啊，那堅持沒辦法，因為飯是他煮的，所以才開始學習種菜。那當然種菜的過程裡面，剛開始是很苦，因為不知道怎麼種啊。樹種得很漂亮，菜種的是烏漆嘛黑的哈。那另外
在种的过程里面，不过还是有一点快乐，就是当菜长大的时候，吃起来那种味道是特别的甘甜的。许多sản學利用種嘅身體日漸而進步嘅，頭擺對農業完全愛好，到一下有8個種嘅產品早前都通過有機認證。想起大病嘅過程，新冠態度沒特別有想法。我们在种植这块区块的时候啊，最早遇到赫伯台风，台风的时候整个山完全被毁掉。那毁掉了之后，我们又很辛苦，又把它种完了，又遇到桃枝。那桃枝过了之后，又遇到就是纳栗。那纳栗完了之后呢，我本来就要放弃了，我太太叫我放弃，可是我还是不死心，又重建了。重建了之后，刚好重建完成，又遇到921大地震。所以在这边我们种的实在非常辛苦啊。唔認數嘅新嘅，第一家到兩公婆嘅情況就可以出來。認真出題為克服按到天災帶來嘅破壞，還會做到合乎有機農業嘅規範，蟲害、偏害未係抗壓。像剛我們看到有很多粉絲對我們來講就是最可怕的，因為只要一當它連上去之後，它就沒完沒了。那我們預防它的方式就是只有抓它，看到的時候抓。好，那它因為它也會帶來很多螞蟻，它可能會分泌一些蜜露，會帶來很多的螞蟻。那螞蟻來了，有時候把那個葉片啊吃掉了，它都沒有辦法行光合作用，所以沒有辦法結果。那所有的東西我們都是只有靠人工去抓它，把它消滅，沒有用其他的。認真喺有機耕種無些農藥，嗰種農蟲嘅生態十分嘅豐富有多樣。有生時含糖嘅多，蟲嘅吱，調味嘅叫聲。對於利用種兩公婆來講，比歸自然嘅生活，無論用嘅辛苦沒懂得。我自己覺得啦，吃我們家的菜哈，現在哈，剛開始說實在，我們的菜真的是不好吃，好，可是像我們的菜，我們每次我們晚上在吃菜的時候，我們就說，吃到後面，這個菜是甜的。這個因為可能也是老天賜給我們的，你說因為3餐都要吃嘛，那3餐都要吃。在我們這個年紀來講，吃是最重要的，所以應該是會繼續堅持下去。好，不要叫，對不起，謝謝，辛苦你了。葉片一粒嘅麻漿上嘅含少少嘅卵，最後經過監測。無論係高山等嘅有機菜園，還嘅野草自家特別計料，對於利用種同樣朋友來講，都係相互扶持、辛苦打拼、換來清甜美嘅食物。